三，下生人间得二大人相，一者顶有肉髻，二者头发干青。四，以此相故，若在家者，作转轮王，望四天下，为助人民之所依凭，是人民的依靠。但是我们人间的有些王，很难做依靠啊，因为他可能利用这个职务啊，做坏事，哼。哪个国家都有这种情况，因为人很不圆满，他跟转轮王没法比。转轮圣王统帅四大洲，他都是无上的榜样，除了佛。光他那个相貌就不是一般人可以比的，人民很自然的就皈依他，就拿他来做依靠的，因为他能够很公平的处理一切事情，他有智慧，只是他的智慧跟佛比不了，但是在人间的话，那智慧真的是无比。转轮圣王是有轮宝的，在四大洲可以飞行无碍的。那当然不是一般人了。一般人我们要去哪里？大家要知道，那个不是在地球上飞来飞去，四大洲啊，四大部洲，多大的范围呢？他要没有轮宝，他怎么去啊？所以在六斋日啊，十斋日，都有转轮圣王，还有四天王，还有他们的臣啊，大臣，还有子女。他们会下来到人间视察，他们有神通，会把你的善恶记下来，啊，临终的时候不服气就拿出来跟你算账的。然后你当然就会有如实的果报，善有善报，恶有恶报。若出家者得成为佛。为诸四众比丘、比丘尼、优婆塞、优婆夷。天龙夜叉、乾闼婆、阿修罗、迦楼罗、紧那罗、摩诃罗雀、人非人等所归依处，转轮圣王啊，他只能做人民的依凭，但是佛能够做一切众生的归依处，而且是究竟的归依处。我们皈依三宝就是这个意思。到底是什么意思呢？因为佛可以引导我们出轮回呀，这个转轮圣王没有办法的。他可以救你，他可以帮助你，他还没有出轮回，他怎么帮助你出轮回呢？第二，佛能够帮助我们成佛，转轮圣王绝没有这个功能了。佛可以帮助所有一切众生，哪怕最微小的众生，最后呢，都能帮助成佛。这要什么样的智慧啊，才能达到？但是佛都圆满具足，没有问题。所以才说佛是三界导师，是我们的究竟归依处。因此，我们这一生能够有幸得人生，有幸得闻佛法，而且做佛弟子。这是我们无上福报的现前呢，哪有一个没有福报的呢？只要你皈依三宝，就已经有很大的福报了。这个福报已经非一般人可比。只要皈依佛法僧三宝，只要做了佛弟子，世间的一切名闻利养，大家都不要考虑了，以后一定比其他人好得多得多。因为我们有佛法，而佛法的功德是世间的一切财宝都根本无法相比的。哪怕你听到一句佛号，都已经超过世间的利益，不知道殊胜要多少倍。何况我们学习这么多呢？何况我们整天在道场里边帮助做工作呢？何况我们放那么多生呢？何况我们诵那么多经，持那么多咒？学习那么多佛法的内容，当然我们要谦虚，认为自己远远的不够。但是呢，
和世间的人相比，不学佛的人相比，我们已经是非常难能可贵的，这个我们也要有自知之明。所以为了报佛的深恩，我们要学得更好，做得更多。谁是榜样呢？佛菩萨就是我们最好的榜样。首先向佛学习，其次向诸菩萨学习。菩萨有无量无边，先向大菩萨学习，后向小菩萨学习。眼睛看看周围的菩萨也很多，大家都是菩萨，互相学习。这样我们从不同的人身上吸收不同的营养，看别人不同的好处，我们就学习，然后我们就能够逐渐获得圆满。生生世世就是这样把善行积累起来的，不是一下子就好了，要慢慢的慢慢的，要靠时间。现在看看有没有问题，有问题大家可以现场问。请问师父，你有说要教我们怎样解放这个疼痛的问题。哦，对了，这个事情真的忘了，你要提醒我，我老了记性不好了啊。我这个是很灵验的。不管你哪里疼痛都可以。你先呢要求大悲观世音菩萨，要念南无大慈大悲观世音菩萨，最起码三称。啊，很正规的，很严肃的念三声，然后你要持大悲咒最少一遍，然后开始一遍一遍的持大悲咒。你的眼前可以有一杯水，也可以没有，你自己根据你的病的情况，根据你的需要，你来做决定。主要的方法是观想，睁眼闭眼都没关系。观想在你的前方上天空当中有观世音菩萨，就是我们平常说的啊，穿得很庄严，手里拿一个净瓶，右手拿一个杨柳枝，他从那个净瓶里边蘸水，蘸出净水来，然后滴滴下来。这时候你是念菩萨的名号或者念大悲咒的，这都是想的啊，都是想的，想的越清楚越好，一遍想不清楚就再想。好比你头疼，那一滴水呢就滴到你这个疼痛的部分。凡是疼痛都是因为不通，就是我们说的毛细血管被堵了，肯定是这样的。你到医院医生检查也一定是这样的，哪里痛都是因为这个原因，因为堵了所以就痛。这一滴水，一滴甘露水从天上一下掉下来了，这是你想的啊，想的多了就会有感觉的，掉下来以后就到了你这个头里边了，然后这个光是带着白色透明的光冲洗了你的这个身体有病的部位，把这些不好的气呢都冲掉了，然后身体里边呢就一片白色的光明，透亮透亮的。等一下你再观想观世音菩萨，再滴一滴下来，又扩散到全身，就这样就会好。其实也可以帮助别人，但是我们说呢，这一个人自己给自己看，这是效果最好的。如果我们想帮助别人，好比小孩子他不会念呢，啊，小小的孩子没有办法，他睡着了以后躺在那里不动，你看他哪里不舒服，从那个部位先滴进去，然后扩散到全身。如果你能把自己和把他人想的整个身体是白色透亮清净，没有染污，没有黑色的，病就好了。很奇怪，如果病还没好，你就看很多遍还不那么明亮，如果看得已经很明亮了，很清楚，病就好。你们去试一试了。但是我是从来不试的，我就是这样相信的，然后就会有这个效果。我不是试一试，我跟你们说试一试，可能这个词用的不合适了。
有没有坚决的相信，然后就决定有效果？还有什么？那是搭配做念一次。不，一直在这个过程当中一直念的，最少念一遍。就知道，然后就想观世音菩萨的。一边念一边想。想不会念大悲咒的就念观世音菩萨，会念大悲咒的念大悲咒就好，开始念三声佛号就可以了。这个灵得不得了啊，哦，很严重的病都可以去掉的，但是你需要勤做的，不能说做一下就都没有了。你今天做好了，好了很多，第二天可能又比较严重了，需要一遍一遍的就清洗清洗清洗，最后就好了。要有耐心，因为你的病可能比较重啊，一次不行的，啊，但是决定有效果，这是毫无疑问的。第十四，云何修行广长舌相，出梵音声如嘉林频切声？如何能像佛一样有广长舌相？如何能像佛一样说出来的话那么的动听？因为佛说话的声音也非常吸引人。广长舌相啊，就是舌头可以变得很薄，但是很大。佛在世的时候，有一个外道去拜访佛，他心里边就想，我怎么才能知道佛的舌头真的是广长舌相啊？他这个起心动念就被佛知道了，佛就把舌头伸出来，然后用舌头把自己的脸盖住了。这个外道一想啊，哇，这个舌头果然很大，而且佛有他心通啊，他马上就知道我想什么了，不等我问自己就表现了。所以佛真的是非常了不起啊。如何能得到这样的相好呢？一，佛与往昔作凡人时，不行粗语，舍弃粗语，远离粗语，恒修善语，柔软之语，能入其心。佛原来在做一般人的时候就已经这样修行了，也就是说佛当时像我们一样在做类似于在家居士的时候，就已经在方方面面都来严格要求自己，不说粗话。粗话不仅是骂人的话，语气重让人家受不了，生硬不会说话，不拐弯太直让人家没有面子，这都属于恶口。恶口就是粗语。应该说什么话呢？应该是善语，柔软之语。说话呢，不管说什么人家都喜欢听，听到你那个声音呢，软软的，就是喜欢，也不管你说什么，说什么都喜欢。这也是吸引众生一个很重要的方法。但是啊，这不是造作可以成就的，这是要靠长期的恒久的修行，然后才会转变的一种心性。心性转变以后，语言自然就会转变。台湾大部分人说的话都是比较软的，你们没有见过那个说硬的话是什么样子，一听呢就很害怕的啊，说话就像打枪放炮一样的，很硬很硬的。我不好意思在这里给你们学，我家乡的人说话都是很硬的啊，普通人说话就是那么硬，小孩子也是那么硬，男女老少都一样。换另外一个地方很可能就软，
因为这是地区的习惯。二，令其乐闻大慈悲语、不舍语、弘恩语，人所爱念。有语说好听的话，人家就爱听，就能把你讲的内容呢，听到他的心里边去，让这些人呢喜欢听大慈悲的话。其实谁不喜欢慈悲的话？谁都喜欢呢。所以呀，修行者，你说什么话，对别人的影响实际上很大的。既然如此的话，说话是非常重要的一门功课。你看这个十善业道一共有10条，身业呢3条，意业3条，可是口业就是4条，因为造口业非常的容易，可是用口业修行当然也就非常容易。我们还要锻炼学习不舍语，不舍就是说，任何时候我都会帮你，就算没有任何人帮你，我也会帮你。菩萨要做不请之友，不等人家求自己，我们就去帮助别人，做他的好朋友。越是没人帮的时候，他越显得很孤单的时候，他需要帮助的时候，他落难的时候，越是需要我们伸出援手的时候，那时候我们真的要去帮助别人。如果对方有很多钱，难道稀罕我们供养他100块钱吗？不需要啊，你是小瞧他，你给他100块钱什么意思啊？你给他10万10万，他都不需要。可是对一个需要的人来说，你给他100块钱，他本来能吃2餐饭比较好，他都舍不得，他要用100块钱吃3餐或者4餐饭，宁可吃得粗一点，但是呢，不要饿肚子。他对你给他这100块钱，非常欢喜，非常感恩，所以不一样的。说话呢，使别人喜欢，使别人还喜欢啊，再听到你说话，所以他就会不断的亲近你。因此啊，说话太重要了。我们各位志工有很多的机会去接触其他的信众，一定要在这方面锻炼自己。你看，政府的要员，我来了几次都碰到你们台湾呢不同的政府呢竞选，除了那些广告大牌子、小旗子以外，肯定还有一些演讲，我就没有机会听了。他要说台语，我也听不懂啊。他们就是要说各种的好话，要拉到选票，群众如果不拥护的话，他就完了，没有办法当官啊。他要先把好话说到前头，他最近这些天他会永远挂着微笑，不管真笑假笑，他要表现出来要笑。我们应该笑得真诚，我们丝毫也没有假的，我们也不当官，我们也不当什么政府的要员。我们纯粹就是为了利益众生，因此呢，要用好言软语来摄受众生。由于用这种方法，我们自己也受到极大的好处，因为心情会转变，心性会变得柔软，身体也会因此而变得好起来。我说的这是真的。如果一个人不说柔软的话，不说慈悲的话，他的身体会发生毛病啊。一个身体健康的人，应该是说话也很好的人。
三，以此业故，勤积高广，长寿天乐，下生人中得二大人相。一者广长舌，出能覆面；二者泛音柔软，如嘉陵频切声，令人乐闻。因为这个原因，积功累德，经常受到人天的快乐，从天上下到人间，事先成佛的时候呢，就得两种大人相。大人相就是佛的相，其中一种广长舌相，舌头伸出来能够盖住自己的脸，这当然是在人间视线我们看到的佛这个样子。实际上佛的舌头如果伸出来运用他的神通的话，就像阿弥陀经里边讲的，可以遍覆三千大千世界也不会有问题。第二呢，就是像嘉陵频切声。嘉陵频切叫好音鸟，就是这种鸟它的声音特别的好听。我们有的时候会听到一些鸟叫声特别好听，因此有一些人专门到鸟叫的比较多的地方录了那个磁带啊，过去录磁带，现在就制作光盘然后去卖，还有山间流水的声音等等，卖的还不错，因为这都是大家喜欢听的。如果再配一点音乐，那真是很美妙的境界。佛说话呢，比这些所有的鸟加起来的声音还要好听。我有一次一个偶然的机会听到一个人说话，那个人说话就是非常的好听，离得很远就听到，但是没有看见人，就是听见声音特别好。海涛法师呢，不单长得庄严，声音也非常好听，不单有男众的浑厚的那个腔音，而且呢听起来很亲切，因为他人心好，心量大，当然他说话别人就爱听，因为他处处想的都是其他人。其他的寺庙、其他的道场如果有什么困难，他通通都帮助的，他并不是只建设自己的道场，只要是弘法的道场他都帮忙。如果自己没有足够的能力直接出钱帮忙，海涛法师就介绍这个寺院、这个道场给其他人，使有些大斋主和这些道场有缘的人去资助他们，另外发动广大的信众去帮助。这些事实大家比我知道的更多。我原来在匈牙利，我是一个最普通的出家人，普通到不能再普通了，那个寺庙里只有我一个出家人，没有第二个。你说我这个法师，大法师他大到什么地方去啊？那个寺庙加起来没有这间房子大，很小的一个民房，上下两层，那是买下来以后华人呢又翻盖了一下，加了一个二层，二层顶棚当然就是斜的，我们在那上面住，下面呢是一个所谓的殿堂，小小的拜殿，一共全部摆好了只能摆29个，你说这个地方有多大？我们又想了办法把它扩大一点，盖出了一个叫前厅吧，比较狭长的这个面积不比屋子里小，平时大家吃饭坐一坐都在这个里边，那上课的就到里边，
往往啊，里边人站不下，要在外面坐着。要开比较大一点的法会，来上50人、100人，就显得到处都是人了，走都走不开了。有一些人怕挤，就跑到院子里去了。夏天可以啊，到院子里可以，冬天怎么办呢？啊，到处都是人了，因为地方太小了。我就是这么大的一个法师，非常偶然的因缘认识了海涛法师，因此有机会利用电视这种方式参与到海涛法师电视弘法的这个团队里边来，因此呢才有很多的机会接触台湾这么多的信众。由于在电视当中播出，所以大陆有些人他们会跟我说，我认识你，在电视里认识的，我原来根本不知道大陆也能收到，我以为收不到，他们说装了一个什么设置的时候就能够收到。所以有些人呢，他虽然没有见过我本人，可是在电视里见过我。现在我回国以后一讲法，有些人就说他们其实在电视里已经认识我了。这也是海涛法师啊，他这种慈悲心、助人的心，不但成就自己，也成就其他的法师、其他的居士，使整个佛法的事业的都能够被推动起来。如果我们能够助人、存好心、说好话，当然就能够渐渐地获得好相。长相好，舌头大，说话声音好听，别人爱听。据说一个人如果不会撒谎、不说假话的话，他舌头伸出来，普通的人舌头尖儿可以舔到自己的鼻子尖儿。啊，那我舔了好几次我也舔不到，说明我是说不少的假话。哎，我原来家里边有个小孩啊，那时候现在他很大了，小的时候他轻而易举舔到没有问题。这个小孩到现在一句假话都不会说，心里边起一个要说假话他都脸红了，没办法，他真的是说真话。四，以此相故，若在家者作转轮王，望四天下所有言说一切人民，皆悉乐闻，欢喜受持。如果做转轮王，四天下归他所管，所有的人民都喜欢听他说话，他说出来的话大家就喜欢照着他做。真的是这样啊。一个人他说话办事心里边想什么，其实这是一个整体了。好人呐，不管在什么地方他都是好人呐，都会受到拥护，甚至连仇敌都会佩服他。所以人当中啊，真的也是有很多的好人。为什么会有转轮圣王呢？因为转轮圣王过去是他修福报啊。我们很难得的碰到官场里边的这样的好官员，为什么？因为他们全心全意就是为人民大众、为人民做事情。普通的官员是这样，佛菩萨那就更伟大的没办法说了。因此他不但长相好，而且声音也好，他各方面都好。五，若不乐在家，出家学道，得成为佛。若有所说，比丘、比丘尼，犹婆塞、犹婆夷，天龙夜叉、人非人等，皆悉顶受欢喜奉行。
所以如果有人不学佛法，他真是吃亏太大了。因为佛法很难遇到的，我们因为有福报我们才遇到了。如果没有福报的话，其实我们也遇不到佛法。还有些人更可惜，是遇到佛法但是不相信。还有更可惜的人，相信了佛法但是不修学，这样的人都有。如果这一世获得人生，遇到佛法又肯修学，受三归五戒乃至菩萨戒，这个人不得了了，他比世间所有的人，不管他职位多高，金钱有多少，都要好得多。因为这个人他能够解脱，能够成佛，而世间的人他仍然在六道轮回当中，很难解脱啊。这一辈子这一点福报，也不知道往昔修了多少，非常辛苦的。可是修行的人修福报那就容易了，比如说念一句阿弥陀佛，他的福报有多大？如果临终肯念一句往生极乐世界，他就能成佛啊。成了佛是什么福报？他的原因就是这一世，因为他肯发心念阿弥陀佛，肯发愿往生极乐世界，就这么简单呢。这个福报有多大？世间人挣一点钱修一点福报多么困难，多么不容易啊。所以呢，修学佛法以后应该善于修福报啊，尤其口上的福报要善于修啊，随喜他人，不积他过。十五，云何修行口四十尺，齿白整密？佛的牙齿四十枚，一般的人28或者32，长到再多的就很少，有人34，可能还有人36，但是极其稀少了。一般的人不会超过32颗牙齿了，那你回家数一数就知道了啊。一般的人，不少的人其实只有28颗，28颗牙齿的人牙比较大，32颗的人的牙齿呢就已经比较小了。另外，牙齿长得整齐不整齐，白不白，还有很多讲究。长一口好牙齿也是福报啊，不修福报这个牙齿长不出那么好来。一，如来于往昔无量劫中恒修不两舌，弃舌两舌，远离两舌，从此闻已不向彼说，从彼闻已不向此说，彼此闻已立欢喜，乃未说之。不两舌，不嚼舌头，不挑拨离间。看到两个人如果确实能够比较好，双方能得到利益，他才去说，否则就不说。这是我们在道场里边，不论做员工还是志工，都要注意的一点。这个我们已经讲过很多，重要的是落实。其实修行啊，如果你忙了以后啊，你真的不愿意多说话，因为没时间说话，就这么简单呢。你的烦恼一定会减轻，因为没时间烦恼了。道理非常简单，忙不过来了，因为修行的正事很多，该学习的内容太多。整天整天从早到晚精进努力，学一点东西费很大的时间，相当的不容易。越往深学越需要花时间，就像我们跳高啊，你从1米跳到1米5可能不算什么了，从1米5
再跳到1米7，那就费很大的力气了，未必能跳得过去了。从1米7再到1米8，简直就要命了。跳到2米以上，你是超人了，不是一般人了。再跳到2米2，你都快当世界冠军了。越往上越难，越需要花极大的努力。如果我们现在学得很轻松，说明你学得很浅了。如果你学得很费力气，那就说明你善根好，能学身法。你听了身的法以后，你会欢喜，你会去求清楚了解，你会思维。所以到了一般的道场，根据信众问的问题，我就知道这里修学怎么样。因为有的道场一个深的问题都问不出来，但是有的可以连续有几个问题问出来，因为其中可能有一两个人学得算不错的，他有困难，他有疑问，他当然就要问。二，以此业故长寿天乐，下生人间得二大人相，一者口40尺，二者齿白奇密。我们有些人的牙齿固然很好，大概到了40岁就掉一颗，到了45又掉一颗，到了50岁又掉两颗，再看牙齿呢，就镶牙了。没有办法，掉了吃饭不方便，说话漏风啊，就开始镶牙了。修行好的人不单是白密整齐，而且不掉牙。印光大师32颗牙齿，往生火化的时候，每一颗牙齿都变成舍利，都在，一颗都不少。因为他天天念佛，所以念佛的功德可以表现在各个方面。人死了以后，这牙齿还能够完整的保留下来，不被烧毁，也是了不得的事情。为什么有舍利？舍利叫坚固子，再怎么烧都不会再烧掉了。这是有功夫才会留下来的，没有功夫就全部都烧了，没有了。现在有些时候我去看一些人火化以后留下来的东西，叫做舍利花。其实那个舍利花一点都不结实，它是很小心的保存下来的。真正的舍利你随便弄，据说佛的舍利用大锤打都打不碎的，像金刚石一样的坚硬，因此才叫坚固子。如果拿手这么一搓都碎了，那叫什么坚固子？就是说一说啊，不过还是比直接化成灰的要强了啊。那其他的成分都变成灰了。佛教里边有很多人非常了不起，从他烧出来的舍利呢就能够看出来。好比鸠摩罗什，他的舍利舌头不坏，因为他发了个愿，如果我翻译经典没问题，我的舌头就好好的。果然其他烧掉了，舌头整个一大舍利。太虚大师往生以后，整个心脏都没有坏，在心脏上头还又沾了好多很大颗粒的大舍利。有一位比丘尼，他可能生前他发愿了，然后头盖骨留了4个字：心作心事。这4个字啊，是观无量寿经的核心内容，意思就是是心作佛，是心是佛。在头盖骨上边。所以呢，修行它会表现在各个方面，乃至人死了以后还会留下一些东西，使我们能够感受到他的修行，他了不起的功德和令人敬仰的风范。
这些人都是我们修行的榜样。有这么多的榜样，我们应该睁开眼睛，都好好的学习这些好的榜样。印光大师说，看好样子不看坏样子，学好样子不学坏样子。三，以此相故，若在家者作转轮王，望似天下无有盗贼，眷属清净坚固无坏。如果做转轮王，统帅四周，四周之内没有盗贼，自己的眷属也都清净。清净的意思是没有染，没有染的意思就是他不会跟外边的人有不好的事情，外面的人也不会图谋不轨，各方面都非常好，因为有道德，道德的力量在那里。四，若出家作佛，得四不众，比丘比丘尼，油婆塞油婆夷，坚固受持如来法藏，不为四魔之所能破。如果出了家作佛，那么四部弟子，也就是男的出家众和在家众，女众的出家众和在家众，或者说出家的男女二众，在家的男女二众，四众弟子，当然一共是七众弟子，还有沙弥沙弥尼，还有一个视察摩诺，加起来一共是七众。这些弟子都能够精进的修习如来的法藏，而不为种种魔幻之所破坏。我们再看十六，世尊告毗舍曲，诸佛如来不可思议，佛所说法不可思议，诸善男子及善女人信佛所说亦不可思议，所得果报亦不可思议。这一连说了四种不可思议。如来出现于世，完全不是我们凡情可以测度的。我第一次接触到佛法的时候，我心里就想，在人间怎么能够出现像佛这样的人？学了好多年以后，我才明白，佛他不是人，佛已经完全超出六道，不能用人的标准来衡量，人只是六道当中的一道而已啊。佛只是示现人生而已，示现在人间成道而已，佛可以在六道当中随便的化现，想怎么变化就怎么变化。我就感觉到神奇不可思议，所以当时啊，就要发心好好的学佛。佛所说的法不可思议，是因为佛法能让我们也成佛，最后每一位众生能和佛一样啊，这件事情可以思议吗？我们看看小虫子小蚂蚁哪个会相信，我们看自己都不会相信的。我们平常好多这些菩萨写的文章里面都说，我们是薄地凡夫，我们是罪恶众生，都这样说的。佛说每一位众生都有真如佛性，都能成佛，一直都是这样鼓励我们，因为佛说的话都是事实，没有一句假话，因为真的我们每一位众生都有真如佛性，真的最后都能够成佛。因此如果有善男子善女人，就是这些佛弟子啊，能够相信佛所说的话，尤其是相信佛所说众生都能成佛，众生本来成佛，本来就是佛，能信佛的人呢，也不可思议啊！你怎么就能相信呢？
世间的人根本不相信呢，他连六道轮回有的人都不相信，还反复要求拿出很多事实来怎么说服他。其实事实多得很，他就是不相信，想信的话自己就找证据去了，有的是啊。你从哪里来，你到哪里去，没有轮回你是谁，很简单嘛。他不去思维，他就是要较劲。不过呢，这样的人跟佛法有缘。我认识一个大夫，他在十年之间就跟我不断的辩论，最后皈依了，现在学佛蛮下功夫的。他非常忙，但是经常给我发一些佛教，有关佛教的一些文章啊，是他从电脑上或者从什么地方找来的，他给我发，不是我给他发。其实那些道理早就给他讲过，他以前一直跟我辩论。所以这样的人呢，也是有善根，慢慢的机缘成熟了，他就会皈依，就会学佛。由于信佛学佛所得的果报也不可思议。最大的果报是什么？最大的果报还不是往生极乐世界，最大的果报就是人人最后都成佛。这个果报怎么样去思议呢？无量无边的众生最后个个都能成佛，当然不可思议了。有人说，那众生不就都度完了吗？度完了以后怎么办呢？佛干什么呢？就佛就不就失业了吗？这个请放心，众生永远度不完。有的人说，这怎么不可啊？这怎么可能呢？有那么多众生成了佛，又度无量无边的众生，那不肯定度完了吗？怎么会度不完呢？因为众生根本就不真实，众生是假的嘛。所谓众生，是名众生即非众生，世间的一切也是假的，它不真实，所以度不完。十七，譬如大雨润泽一切人非人等皆得充足，及诸草木亦得生长，如来法语亦复如是，普润一切无量众生。菩萨成佛的目的只有一个，就是度众生。所以成了佛以后也只有一件事，就是度众生，再没有别的事了，自己的事一样都没有，完全利他。因为自己的事情早就完成了，三大阿僧祇劫在第一大阿僧祇劫之内成就自己，当然兼顾成就他人。第二大阿僧祇劫和第三大阿僧祇劫全部是利他的，因为登出地为止，前面的四十个位次，菩萨的四十个位次需要一大阿僧祇劫，从初地到八地再需要一大阿僧祇劫，从八地到成佛第三大阿僧祇劫，后面都是利他。因为从初地开始就有能力断除六道轮回的烦恼，已经有这个能力，没有问题了。但是菩萨故意留一点点不断，一直到七地满心的时候才把它断掉，所以都是利他的。就像下大雨对所有的草木丛林都一律的滋润，大树得滋润，小草也得滋润，没有任何的侧重。所以如来度众生他没有拣择，因此我才说阿弥陀佛任何众生往生的时候其实都来接的，就是这个道理。那你愿意不愿意去那是你的事，阿弥陀佛才不管你啊，一律都来接的。你要有心马上就现前，你要没有心也不必现前了，来了你也看不到，因为你根本不走，是吧？
因得度者，闻此法已，皆得道果。若于人天受果报者，随其所愿，皆悉得之。大圣的法呢，都这样讲啊。因为有不可思议的利益，如果听闻这样的法，每一个人将来一定得道果。所谓道果，小圣有须陀洹、斯陀含、阿那含、阿罗汉，再加上辟支佛，如果再把修行的过程加上，一共叫四相五果，由相须陀洹乃至相阿罗汉，一共加起来是九个。大圣的呢，一共52个次第，最终啊，愿意听闻经法，听了以后欢喜的人，都能够得到不同的道果。如果有人没有证到圣果，要得到人天的果报，那在人天果报里边，你想要什么，随你的愿望都能满足。所以听闻了经典以后，大家可以发愿，你想要什么，想得到什么好处，都可以满足。不仅是佛在世的时候这样，佛不在世也是这样，因为佛根本不存在去世的问题，佛一直都在。释迦牟尼佛现在仍然是现在佛，因为弥勒佛还没有下生，现在佛是谁呢？只有一尊释迦牟尼佛，其他人都是吹牛，因为不需要第二尊佛。好，这个经典呢，我们就先讲到这里。下面来回答问题。无受菩萨戒的弟子可诵菩萨戒吗？自己学习可以，集体诵戒不可以参加，因为没受戒。学戒的时候可以参加，诵戒的时候不可以参加。如果道场没有组织诵戒，我建议居士们三五个住得不远的人，半月半月诵戒的时候集中在一起去诵菩萨戒，因为不诵戒是犯戒的事情啊，这个要知道的。每半个月一定要诵一次，为什么要诵？怕你忘啊，忘了你就不知道怎么做了，所以不断的要提醒。或可否站在维诺带众读诵菩萨戒吗？诵菩萨戒、诵戒、比丘戒都是一个人诵的，没有大家集体诵的。一个人诵，其他人听，但是这个人可以换的。我们原来诵菩萨戒的，就是诵得好的人诵得很熟了，其他人在家里面要多诵。第一个就是要诵熟，你不能耽误大家时间。诵戒是诵得很快的啊，不是磨磨蹭蹭的像广播员那样诵的，不是的，诵得很快。你要不熟悉呢，大家就委屈了，就一直在那里等。诵戒都是一个人诵，然后其他人在下面听啊。这个呢，戒里边就有这样的条文，就说了这个如何诵戒的事情了。但是学戒呢，菩萨戒从来不保密，任何一种菩萨戒，不管是六众二十八还是十众四十八都不保密，你都可以用心的学习。自己在家自己一个人诵，不参加集体的诵戒没关系，可以诵，没问题。下面请各位合掌，我们一起来回向。愿以此功德普及于一切，我等于众生皆共成佛道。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谢谢大家，阿弥陀佛。